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欢迎来到 CQ 学院，我是本次课程的讲师巴 Sir。那么我们继续来接着上节课的做。那么首先这里我们按下这个 Switch Toggle 之后然后不是按下那个就是按下这个 Toggle 之后，这儿我们注册的是一个什么东西啊？这边没有打开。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我们注册的是 onValue Change， 就是说这个它从开变成关了，或者从关变成开了，都会调用这个方法，对吧？然后呢，我们这个方法里面，所以就要写一下什么呢？其实也很简单，我们写 AuDioManager AuDioManager 点 instance 点 ins 这边不好意思老师忘了写 static。单立模式的话，这边要写 static。好，我们保存一下，然后这边就可以点到那个 instance，然后点它底下会有一个方法叫switch， 就是切换这个静音状态，只需要调用这一句就可以了这是非常简单的。然后这个 on back button down， 这个时候我们就这个要 to do， 因为我们要保存当前的游戏。这边叫 save game， 这边暂时还不能做。然后呢on setting button down 的话呢，我们要显示出来那个面板，所以我们这边 public 一个 game object， 我们叫做 setting panel。当点这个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 setting panel 点 set active 给它设为 true， 不是 transform true。 然后呢，当你摁这个关闭的时候，我们就给它设为 false 就可以了。这边这个逻辑还是挺简单的set active 我们就要做一个 false， false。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是不是可以。首先第一个事情是赋值，把这个 setting panel 给它赋过去，在这个地方都关一下如果需要的话再打开，不然好乱。好，我们来看一下 Ctrl S 保存一下，然后我们点击播放。这边好像没有什么用的感觉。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写错东西了。On setting button down 就是点击它的时候，我们把这个玩意儿设为 true。没有错呀，没有绑定上事件吗？看一下On setting button down 也没有问题180，这个也没有问题这边呢？我们居然给的是这个 mute to go， 我们应该把这个给拖过来，把 setting button 给拖过来。Ctrl S 保存一下，然后播放。这边没有问题。好，这个音量开关也是没有问题的，这个目前还没有做，对吧？除了那个音量开关之后，我们这节课还需要就是正式的完成我们这个，就是在各个需要调用的地方调用这个方法。那么我们来找一下哪些个地方需要调用。首先我们看一下都有哪些方法吧。浪花的话，我们是在这个里面写的。看一下浪花在哪里找。浪花是在那个change 笔记这儿。那么我们每次实例化这个浪花的时候，然后就要播放一下这个音效，所以我们 AuDioManager M 点 instance 点 play 这个，然后呢，那放什么音乐我们哪知道呢？还是从整个里面找，对吧？点浪花是 CV clip。好，这句话其实是可以复用的，所以我们 Ctrl C 一下。看一下除了浪花之外，我们还有金币的声音。金币的声音是我们在这里，我们每销毁一个金币就怎么样？
就播放一次声音。这边我们就写 Go 的 clip， 这样我们静音就全部在这里做掉了，就不需要在各个脚本里面去分发静音的那个方式。看一下还有什么啊？这儿有一个 reward 的话是点击那个奖励的按钮，我们来找一下那个点击奖励的按钮在哪里啊？Big 卡得到就这里。那我们再来一下这边 reward clip， 然后老师还计划把这个就是2个鲨鱼爆炸的时候也让它有一个音效吧，差不多也就给这个音效吧。所以我们找到这个 fish 这儿。fish 这儿的话，在这儿加一句，这边加一个 reward clip，Ctrl S 保存一下。老师再看一下啊，这边也 CV 金币，开火还是在这个里面，在 fire。交完钱之后，我们让它发一个声音，这边叫 fire clip。还有哪个？ fire， 然后换枪的话，我们在这2个地方写，就是在这2个地方。这儿不是实力化的换枪特效嘛，对吧？在换枪特效前面给它放一个换枪的声音，把这句拷贝一下，给它放到这个地方来。还有最后一个是升级的时候我们在 update 的 UI 里面写，在这个地方，这个 LV 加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吧。它实力化这个升级特效的时候，我们给它也顺便播一个声音 ，Ctrl S 保存一下。然后现在应该都把该加的声音都加上了，然后我们玩起来看一下是怎么样的。不过既然要玩起来看一下的话，老师这边把金币改成9999吧。好的，这边声音还可以啊，但是老师感觉这个背景音乐好像大了一点，就是把音效都盖住了。这边背景音乐的话，老师这边给调一下吧，0.75，应该会好一点，把音量给调低一点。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摄像机在哪儿，因为我们的这个 Audio Listener 是挂在摄像机上的，摄像机在00-10的地方。那么咱们就不要在000的地方播放这个音效了，咱们给它放在00-10的地方，看看声音会不会大一点，好吧？这儿就是new Victor 3，那我们给它写00-10。好，这边老师再来试一下，看看这个声音会不会比刚才要大一点。Ctrl S 保存一下。那么这边我们跑起来。好，那么我们确定了，确实是跟这个有关系的，但是设成00-10的话，好像声音又太大了，让它离远一点，然后这边把背景音乐稍微给调大一点。大家也可以按照自己的意愿调啊，或者大家觉得音效就应该播放的小的话，也可以那个背景音乐调到0.85吧，给0.8吧，来播放一下。好的，这边这个声音这么调还算合适。
那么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调节音量等等的大小。那么我们这节课就先到这里，下节课的话咱们剩下的问题已经不多了，然后剩下的问题呢我们做一下这个返回的话就等于暂存一下现在的这些个状态，然后因为在开始界面会有一个叫继续游戏的东西嘛，对吧？然后呢我们到时候点继续游戏的话会恢复这个游戏的状态，然后如果开始游戏的话就是直接新开一局新的游戏，好吧？那么我们下节课再见，拜拜。